不要政治正確。依家嘅世代指黑為白，指白為黑，指惡為善，指善為惡。如果你要逆住呢個洪流，要政治正確先至可以，否則你就會係被孤立、被呢一個排擠嘅一班人。但係神要我哋點樣呢？佢話：我現在是要得人的心呢，還是要得神的心呢？我豈是討人的喜歡？若仍舊討人的喜歡，我就不是基督的僕人了。例如同性戀明明係一種好奸淫嘅罪，好邪惡嘅罪，但依家就被奉為包容，奉為愛，指黑為白，指惡為善。如果我哋政治正確，就相對有安寧嘅日子。但如果我哋唔政治正確，講出同性戀係一種非常之奸淫嘅罪，而且會帶嚟神嘅審判。所多瑪城、蛾摩拉城就係因為同性戀被神用天火毀滅。又好似便雅憫支派，因為包庇佢哋同性戀嘅同族嘅人，而被神審判，死剩600個男丁。我哋就知道依家嘅時代唔係需要政治正確嘅時代，而係需要聖經正確嘅時代。願大家弟兄姊妹都勇敢咁講真道，行喺真道上面，逆流而上，進入天國。神喺呢一個馬太福音第7章有咁嘅勸勉：你們要進窄門，因為引到滅亡，那門是寬的，路是大的，進去的人也多；引到永生，那門是窄的，路是小的，找着的人也少。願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入窄門，行窄路，奉主耶穌名祈求，阿門。